活下25年的军装，我还是有些割舍不下。尽管我受了很多苦，受了很多累，我无怨无悔。对我们当兵来说，没有克服不了的困难。航天精神一直激励着我。几十年的军旅生涯培养了我。哪里最艰苦呢？就有我们退伍军人。部队锻炼我，干一件事情要下定决心干到底，就是让乡亲们过上好日子。我就决心呢，我这一辈子当兵。我还不老，我才刚开始。这算是樱花，这是樱花园。这是一段路，这是这样的一段路修过来的。这是有图片的可以对比，没图片的就不能对比。看这个地方，原来是什么样，它现在是什么样？啊，这是梅花园。你看这，这是原来这个山，现在算是梅花。这条沟50万棵梅花，全是梅花。山西省太原市玉泉山森林公园对于贫瘠的太行山来说，宛如世外仙境。近年来，它吸引着众多太原市民前往，但对于熟知这一带地理风貌的市民来说，这个公园的建成实属奇迹。而这个奇迹的创造者是张俊平和他的团队。现在是什么样？不看这个图片就忘了原来是什么样了。只是现在看到这个树挺好的，忽然开得挺鲜艳的。那这个过程啊，其实挺艰难的。他不过他不是一天干完的，他是10年干完。你让我一年干完，那这绝对是干不完。张俊平和他的团队治理荒山，种植树木。在2009年到2019年的10年时间里，创造了一个绿色奇迹。张俊平是太原市的一位普通市民，除此之外，他还有另外一重身份，一名退役的老兵。张俊平一直就有一个梦想，梦想用自己种下的一棵棵绿树，一点点拨开城市的风沙和黄土，播下更多的希望。11年前，一个很偶然的机会，张俊平开始了他开荒种树的生活。那个时候的他并没有想到植树造林这个行为会持续10年，并将成为他一直奋斗的事业。1976年，张俊平当兵来到了山西省太原市。在太原市的这些年，张俊平见证了这座以黑金闻名的工业城市迎来飞速发展的黄金期，但同时他也亲眼看到了城市的另外一面。小时候呢，我就生活在太阳山嘛。太阳山这个时候环境特别好，绿水青山的。结果当兵以后呢，若干年以后，这个水也没有了，山上的树也没有了。若干年前的一次偶然经历让张俊平震惊不已，也正是这次的经历让他埋下了植树造林、改善生态环境的梦想。站在山顶上，突然发现了太阳市的整个笼罩在一片乌云里面，就是污染层呢只有100多米高，对我刺激也很大。我说，所有的太阳市民几百万人都生活在这种环境当中，可是你生活在里面，你并不感觉到是污染。1998年。张俊平转业后继续在太原市生活工作，他总想着要为环境治理做些什么，可一直没有机会。2009年，太原开始号召社会资本认养荒山，一股军人的激情告诉张俊平，机会来了。干一件事儿，就这件事儿要有意义，要对社会有意义，对我有意义，我就一心想干这么一件事儿。当时的张俊平已经奋斗成为当地的知名企业家，他第一个报名当上了荒山绿化项目的志愿者。他将目光聚焦在西山上，并且认养了这座荒山。这个污染呢，它多种原因，但是从西山上刮下来这个黄土、这个垃圾，能影响半个太原市，是太原市的一大污染源。
张俊平负责的这块荒山本名叫做玉泉山，它是几十年挖煤采矿留下的废矿山，市里垃圾没处倾倒，它顺理成章成为太原的垃圾集中站，于是人们几乎忘记了玉泉山这个名字。就是连绵不绝的全是废矿，这个废弃矿山呢，它这国家不让开采以后呢，剩下就没人管了，它是这样的一种情况。山下边每一条沟里边和山前这地方呢，全是垃圾场，一拍脑袋就干上了，对社会有意义，对我有意义。张俊平种树的动机很简单，就是为了心中的梦想，就是凭着一股子热情。但是这种梦想和热情并不被人理解，甚至还被老伴称为瞎折腾。也有人说，钱都挣够了，你就安享晚年，生活多舒服啊。可张俊平说，你们不懂，我种的不是树，是追求。话是这么说，可是当有追求有热情的张俊平亲身来到西山，了解到周围的状况之后，他才知道自己面对的是怎样一个难啃的骨头。认养容易治理难，让张俊平意外的是，他知道在荒山种树会很难，但从未想过会这么难。当时就想干这个事儿，也没想到有多大困难。在西山上种树，外人看来简直是痴人说梦，因为当年挖山采石留下来很多直上直下的开采面，有的地方坡度甚至达到90度，如果不治理就很危险。可是想要治理，人却上不去，上去了也站不住。原来呢，我想的可能就栽一片树，想的比较简单，结果呢到地方一看呢，一算账，这个栽树呢，它得用的时间和精力和财力，最多占20%，80%的是干什么呢？是打基础，治理废矿，治理垃圾场，修路，安装培管系统。修路是必须要修的，要不修路的话，你这个树也上不去，水也上不去。张俊平带领工人们打木栈道，铺设了一条上山的路，接着打坑，再由工人将一筐筐土、一袋袋粪、一棵棵树苗背到山上种植。这个苦吧，我都没叫得太苦，因为呢，每天挺快乐的，每天在工地上从早到晚的没叫得什么苦，因为这个工程的话，它不是一天干的，它是10年干的，每天干一点，每天干一点。2009年到2019年，10年的时间，张俊平每天都要上西山监督绿化，而北方栽树最缺的就是水，想要把一棵树栽活并不容易。但水的话，一开始我们没想引水上山，就是用车拉水就行了，结果呢，100辆车也供不上，拉水的从山下拉到山上是50块钱一吨水，这长期拉也拉不起啊。再说拉水供不上，浇树，前两年的树几乎一棵也没有活，几十万棵树全死了。张俊平开始着手解决给树浇水的问题，这时的他意识到栽树是个烧钱的事儿，于是他把多年做生意积累的钱全部拿出来投到荒山治理上。这没办法了，逼着你得引水上山，引水上山可不是简单的话了。第一是没干过这事儿，第二的话对这个植被破坏很严重，第三是投资很大。就这样，经历了无数次失败后，再从头干起。张俊平在山上建了8个蓄水池，接上管道，引水成功。他总算开心了，因为种下的树终于不会死了。去年年底是530万棵，这还不包括灌木，不包括竹子。就只是这个，阔叶树和针叶树，就叫树的，是吧？是530万棵，打坑呢大概是600多万棵，今年就又种了几十万棵，它就更多了。每年的这个数量在变化。
多年来，张俊平先后为西山投入将近11亿元，铺设5.9万根钢管，450公里灌水管线，植树500多万棵，改造治理荒山12平方公里，一座原本雨来寸步难行、风去灰天黑地的废矿区，就这样让张俊平和他的团队一点点捯饬成了郁郁葱葱的森林公园。张俊平不是没有自己的正当职业，他转业后自己当起了老板，公司效益很不错。可这些年为了荒山治理、植树造林，他几乎花掉了自己的全部积蓄。但他真的不心疼，治理荒山颇有成效，这让他很开心。但让他不开心的是，很多人都不理解他，包括家人。整整10年，面对亲朋好友的质疑和反对，张俊平只做了一个选择：默默种树，独自坚守。当初张俊平带领员工上山时，房无一间，树无一棵，面对光秃秃的荒山，员工们觉得他在做一件不可能完成的事。因为这个活呢，谁也没干过，需要很多学科才能干这个事儿呀，农业的、林业的、工程的、建筑的。我们要求我们公司的男人什么事都不能说不会，你不会去上网什么学不会啊？如果你这不会那不会，战争年代这仗还能打吗？张俊平的植树队伍现在有1300多人，绝大多数都是退伍军人。虽然开荒种树的工作很艰辛，但张俊平说，团队的成员给了他最大的支持和信心。他知道，只要一日从军，身上必定会留下军人坚韧不拔品格的烙印，凭着这股劲儿，就一定能把树种好。从早到晚就是干，我们公司门口挂一个大牌子，就是一个字儿，干，什么也不解释，这就是我们公司的企业文化，我们的精神。这干字里边呢，我认为代表了好多东西，代表了吃苦、创新，是吧？责任，是吧？这些东西都能从这个干字里边去找。现在回想起来，这10年用几句话就能说完。但其中栽过多少跟头，流过多少眼泪，各种滋味只能自己体会。我们三个人砍岔路的时候，一下给摔下去了，摔到山沟里边，滑下去大概有个20多米，滑下20多米的话，当时就把我这个左腿就给埋到土里边了。爬上来呢，这脚丢了，这脚去哪了？没脚了，这腿它剩这么短了。哎呀，我这脚怎么断了？后来没有断，他是摆在外边去了，又把脚摆出来以后呢，我一看坏事了，真的断了，他成这活的了吗？我就把他掰过来以后，把他按上去，把脚先掰正，再按上去，按上去的话，这骨头脚这小好多小骨头都乱了，我把捏成脚的形状。这么多年，张俊平被问的最多的问题就是，你种树的这股劲儿从哪儿来的？张俊平说，这一切在当兵的时候就有了答案。说当兵之前我也很能吃，但是我不知道能够吃多大苦，每天背着40多斤的一个背包跑这个越野的话跑不下来，所有的200多人都能跑下来，唯独我跑不下来。后来我下决心一定要赶上去，从春天夏天到秋天，这个决心是不好下的呀。后来我坚持跑，风雨无阻，冲着大概不到一年的时间，300多天，我就跑的从280多米跑到前，我记得是13米最好的成绩。从那以后我就想啊，人呀，只要不怕苦，没有干不成的事儿。就是这样一位老人，在他的带领下，从栽下第一棵树到今天，西山绿化覆盖率有70%多。再有5-6年，基本能完成任务。山上的黄沙和2000多亩垃圾消失了，放眼望去，绿色阴阴。望着这一片绿色的山林，张俊平很满足。对西山的感情吧，可以说现在就是我的生命。一开始干，只是一腔热情。干来干去就爱上这个山了，越干越爱。
他们说我是山痴、树痴。我每天在山上，看到每一棵树，都和自己的儿子一样，他一天天长高，一天天长大，心里特别高兴。我就决心呢，我这一辈子当兵，到老我就还以当兵的这个要求、当兵的这种作风来做人做事。张俊平不止一次地说，能开荒、能爬山种树，是当兵时的身体底子帮了他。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是“军魂”二字在支撑着他。他之前没掉过队，将来也不会掉队。其实我始终无法找到一个准确的词语来形容这个老人，因为他的人生经历实在是太丰富了。可是当他说到他打心里就从来没脱过军装的时候，我突然就懂了他。在他的心里，他始终只扮演了一个角色，那就是一个军人。这就是张俊平，一个高大威武、英姿飒爽的军人。这张照片让我们仿佛间一下子走入了某种情境，我也一下子理解了老人的信仰。一个人活着不应该只为自己，应该有所念想，支撑着自己活着的强大力量，可能是一个人、一件事儿，或者只是一棵树、一句话。有了这个，就能从容安定地活下去，内心满满的活下去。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《道德观察》，我是轩一，我们明天再见。